你的第一个诉求是？我希望你可以跟我一起淘一些有趣的小玩意儿。比如呢，发簪、香囊。比如我会在网上买一些就是华而不实的一些小东西，就是小玩具啊之类的。女生肯定也有这方面的爱好。十四号，南艾碧你好，我虽然说不怎么喝水，但是我每次都会买很多那种很奇怪形状的杯子。有一次我就买了一个那种，就是金樽，在里面泡咖啡就很好。我也有一个那个酒樽，那还挺有缘的。莫使金樽空对月。对影成三人了，两位。二十号，男嘉宾你好，我特别喜欢桃香囊，我今天正好有一个香囊，你要不要来闻一下？哎呦，哎呦，问你要不要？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没看见人，香吗？有我香吗？有我香吗？你看二十号多会啊！该说不说，脸确实红了。你看一下把他整不会了。郭琴，男嘉宾你好。就是我也是那种很喜欢淘小玩意儿的那个人嘛，然后我喜欢淘那种就是中古的一些东西，然后一些旧的东西，然后比如说可能有一些旧唱片啊，或者是那种旧的 CCD， 是 CCD 相机是吧？对对对，是那个相机。就不知道这个你有没有兴趣？这个我还没涉猎过，可以尝试一下。我觉得对，如果有机会的话，今天晚上说不定可以一起去试一下。今天晚上说不定可以一起去试一下。卷得很厉害。